家好，我是唐丽琪。2015年又到了，那大家一定很希望知道2015年运势有没有改变，有没有不同呢？那我们就先来看看上半年财运前三名。很认真工作、很认真经营的双鱼座，事实上呢，可能在上半年会有某一件事情更凸显了你在这个业界的重要性或者是专业，以至于你的身价水涨船高。那当然也因为你已经够专业了，我认为如果你是出来当做一个自由工作者的话，你也会因为你的敏锐度或者你的专业度，让你在工作上呢有狠捞一笔的迹象啊。摩羯座是有蛮强的偏财运。什么叫偏财运呢？偏财运就是别人要来找你合作啊，然后可能是某一个工作，它就是很需要靠你的一些专长啦、你的形象啦，所以你不要妄自菲薄。事实上，你在别人心目当中的地位是超乎你的想象的，而且有这样的机会要好好的抓住，因为你有机会遇到很不错的金主。巨蟹座呢，这个新的一年啊，祝你有机会得到加薪，或者是你有机会自行创业，那我觉得就更好了。因为你的自行创业呢，你也会更加努力、更加打拼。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你其实会赚到很多钱。所以这个是我认为2015年上半财运最好的三名。当然，也希望你要注意健康哦。